耳其教育部组织的名为“我的想象中的中国”的绘画比赛引起了广泛批评。维吾尔运动者抗议说，孩子们不应该想象那破坏维吾尔人的中国。在全球范围内批评中国在东突厥散的种族灭绝之际，土耳其教育部的中国主题活动遭到了广泛批评。维吾尔运动在土耳其社交媒体上对这场比赛做出了回应，并呼吁取消这场比赛，让这场比赛被取消。土耳其大联盟党的爱丁省主席艾登呼吁国家教育部取消比赛。他说，这意味着无视种族灭绝和暴行，意味着无视现实。当前的流行是中国病毒，这一点很重要。中国以武汉病毒疫苗供应对土耳其进行政治施压的传闻由来已久。尽管先前土耳其与中共签署协议，采购1亿剂北京科兴疫苗，但去年12月首批交货时程一再延宕。中国利用疫苗出货施压土耳其批准两国间引渡条约的说法浮出水面。土耳其卫生部长科扎6日首度间接证实，在野党就中共破坏维吾尔人给予谴责，可能已经对土耳其向中共采购疫苗造成不利影响。据中东之眼报道，扎克在电视传播的声明中表示，今天询问中国疫苗何在的那些人，过去就试图破坏我们跟中国的关系，他们对此指疫苗采购造成不利影响。维吾尔人在种族上和文化上属突厥民族，他们在中国遭到破坏，向来是土耳其民族主义人士关注的焦点。土耳其野党认为扎克淡化北京对维吾尔人的破坏事实而给予谴责。在野党民族主义政党好党党魁阿克谢纳女士表示，维吾尔人在中共已经成为一场真正的种族灭绝的目标。突厥穆斯林妇女遭到强暴，蒙受种族灭绝，她却假装那是我们不应该去挑起的敏感议题。中国政府于周四上午宣布，无期限暂停中欧战略经济对话机制下一切活动。该决定立即生效，是自中欧关系恶化以来首次正式冻结外交机制。中国国家发改委在最新公布的声明中称，此举是基于澳大利亚联邦政府部分人士的冷战思维和意识形态偏见，及其对两国正常交流合作的干扰破坏。此举是欧中两国贸易烽火之下，中国政府对澳大利亚采取的新一轮制裁。2018年，中欧双边关系开始出现紧张。当年8月，澳大利亚成为第一个公开禁止在 5G 网络中使用华为设备的国家。自武汉病毒疫情在全球爆发以来，澳大利亚外交部长于去年4月在接受澳大利亚广播公司采访时表示，澳大利亚将推动对武汉病毒疫情展开独立的国际追随调查。对于七国集团公报，中国外交部新闻发言人王文炳周四表示，七国集团对中国进行没有实际依据的指责，公然插手中国的内部事务，是对中国主权的粗暴干涉。中方对此给予强烈谴责。七国集团的外长周三在伦敦结束了2年以来的首次会面，并发表联合声明，其中呼吁中国建设性地参与基本规则的国际体系。联合声明还提到维吾尔、香港、台湾等议题。王文炳在外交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强调，涉疆、涉藏、涉港问题都是中国的内部事务。此外，台湾参与国际组织，包括主权国家组成的世界卫生组织活动，必须按照一个中国原则来处理。另一方面，台湾总统府感谢七国集团支持参加世界卫生大会，指该举措意义重大。据报道，中国5月1日起调整部分钢铁产品关税，146个税号取消出口退税。财政部4月28日消息，为更好保障钢铁资源供应，推动钢铁行业高质量发展，国务院关税税则委员会决定，自2021年5月1日起调整部分钢铁产品关税。
其中对生铁、粗钢、再生钢铁原料、烙铁等产品实行零进口暂定税率，适当提高贵铁、烙铁、高纯生铁等产品的出口关税。另外，财政部、国家税务总局联合发布公告，自2021年5月1日起取消部分钢铁产品的出口退税，具体执行时间以出口货物报关单上注明的出口日期界定。